器皿，你是我的能力，我是你的肢体，你是我的生命，我与你，你与父合而为一。我在你的里面，你在我的里面，我是你的器皿，你是我的能力，我是你的肢体，你是我的生命，我与你，你与父合而为一。一切的应许在你都是实的，一切的福分都在基督里。一切的应许在你都是实的，一切的福分都在基督里。我在你的里面，你在我的里面，我是你的器皿，你是我的能力，我是你的肢体，你是我的生命，我与你，你与父合而为一。一切的应许在你都是实的，一切的福分都在基督里。一切的应许在你都是实的，一切的福分都在基督里。牧师，各位弟兄姐妹，大家平安，我是家生长老。今天由我来陪伴大家一起来圣经共读。今天的经文进度在哥罗西书第3章18节到25节。我们开始之前，先一起来祷告。爱我们的天父上帝，我们感谢你，感谢你赐下宝贵的话语，好让世人可以来认识你，也感谢你拣选我们成为你宝贵的儿女，好让我们来亲近你。求主开启我们属灵的眼睛，用你的话语来光照我们前面当行的道路，帮助我们能够带着信心向着标杆直跑，并得到神的奖赏。我们这样感谢祷告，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求，阿们。好，那我们一起先来读今天的经文，哥罗西书第3章18节到25节。18节，做妻子的，你们要服从丈夫，因为这是基督徒的本分。做丈夫的，你们要爱妻子，不可严厉对待他们。20节，做儿女的，你们要事事听从父母，因为这是主所喜悦的。做父母的，你们不要激怒儿女，免得他们灰心丧志。22节，做奴仆的，你们要事事听从世上的主人，你们所做的不仅是做给主人看，讨他们的喜欢，而是出于真心诚意，因为你们敬畏主。23节，无论做什么，你们都要专心一意，像是为主工作，不是为人工作。要知道，主会把他为自己子民所保存的赏赐给你们。你们侍奉的是主基督。那作恶的，无论是谁，都要受应得的报应，因为上帝用一样的标准对待每一个人。以上。好，那我今天用5段来跟大家一起来分享。第一段要说的是经文背景与核心神学。在当时的罗马社会，家庭结构是高度的权威式的。保罗这段教导的特别之处，在于他并非单向的要求弱势者服从，而是强调在主里的互动。所以在23节、24节所提到的，就是核心的关键以及神学的基础。
这边提到说，你们所侍奉的乃是主基督，所有在地上的关系都是对基督与人关系的反应。如果我们不先顺服基督，就没有属灵的动力去顺服地上的权柄，或者去爱身边的人。第二段要分享的是生命的核心，以基督为中心。在进入具体的夫妻或亲子关系以及主仆关系之前，我们必须先掌握这段经文的核心，也就是23节。他说，无论做什么，都要从心里做，像是给主做的，不是给人做的。保罗在这里打破了神圣与世俗的界限，在神眼中，没有一份工作或是一个身份是卑微的，像是洗碗、开车、教导孩子，或是顺服配偶。若是为基督而做，这些平凡琐事，就都成了神圣的祭物。从心里做，在希腊原文的意思是从灵魂深处发出来。这代表我们的服事不是出于被迫、无奈，或做样子给别人看，而是灵魂与主的连结。而这边说给主做，不是给人做，这是我们生命中最重要的权柄转移。当我们把地上的对象看作是基督派来的代表时，我们的态度就会从应付转为献祭。所以我们要先顺服基督，才有能力顺服地上权柄。我们往往觉得顺服很难，那是因为我们眼里只有看到对方的不完美。但在经文里面教导我们说，我们服事的终点站不是人，而是主。所以如果你是为了人做，当对方不可爱、不公平时，你就会抱怨。但如果你是为了主做的，即使对方不完全，你依然能够因着敬畏神而生出忍耐与尊荣。在以弗所书6章7节也同样支持这个观点。他说，甘心侍奉，好像服侍主，不像服侍人。这经文再次的强调，甘心与侍奉的对象是主。这告诉我们，基督徒的生命品质取决于我们对主权的认识。当我们认定耶稣是生命中唯一的主时，我们在地上所有的人际关系都会从冲突挣扎转变为一种对神的敬拜。第三，夫妻关系，这是上帝设立的第一个神圣盟约。婚姻不是人类发明的制度，而是上帝在伊甸园中为人设立的第一个关系。它是家庭、社会乃至教会最基础的磐石。更有意义的是，当主耶稣来到世上开始他的服事时候，他所行的第一个神迹，就是在加利利迦拿的婚宴上，使水变成了好酒。这不仅仅是一个神迹，更是一个属灵的讯号。这代表主极其看重婚姻，他愿意亲自介入婚姻的平淡与缺乏当中，将枯燥如水的关系转化为甘甜丰盛的好酒。因此，婚姻在神眼中是极其神圣且重要的。这边说，丈夫要爱妻子，这份爱不是随心所欲的爱，而是有高标准的。丈夫要爱妻子，如同基督爱教会一样，甚至愿意为她舍命。在现代的生活中，舍命往往意味着是丈夫要舍弃自己的权利、脾气及自私。当丈夫在家庭中展现出这种带领与保护时，这份爱会产生一种强大的力量。
也就是说，丈夫爱妻子要爱到一个程度，是让妻子感受到完全的安全与被珍视，以至于打从内心的甘心敬重丈夫，并且愿意让丈夫做家庭的头。丈夫的头衔不是靠地位来压人，而是靠爱来服侍并赢得尊重。而对妻子来说，圣经提到要顺服丈夫，这并非指地位上的强弱，而是一种神所设立的次序。当妻子选择在主里敬重、尊荣丈夫为头时，这其实是启动一个爱的良性循环。也就是说，妻子要敬重丈夫，敬重到一个程度，能激发丈夫内心的责任与爱。当丈夫感受到自己被妻子完全的敬重、支持的时候，丈夫也会更愿意加倍的来爱护。这不是一种谁赢谁输的权力斗争，而是一场爱的竞赛。妻子透过敬重来爱丈夫，丈夫透过舍命来爱妻子。所以夫妻两人都要先顺服基督，才会有能力来经营婚姻，因为这是一切互动的关键。当夫妻两人都先向基督降服时，丈夫就有能力像基督一样去爱，妻子也有能力因着敬重神而敬重丈夫。第四，亲子关系，生命传承与神圣关系的缩影。这在哥罗西书第3章20节跟21节。在所有人际关系中，除了夫妻关系之外，最亲密也是最被神重视的，就是父母与儿女的关系。这不只是血缘的联系，更是上帝刻意留给世人，让我们理解他的一种方式。我们称上帝为阿爸父，而我们是他的儿女。这代表神用地上最亲密的亲子关系来让我们认识他。儿女是神赐给我们的产业，神将他们托付给我们，是希望我们透过这段关系，引导他们进入神的国度。因此，我们必须以极其敬虔与重视的态度来经营这段生命的传承。圣经提醒父母说，不要惹儿女的气，恐怕他们失了志气。这里隐含了一个非常重要的次序，父母的生命表现决定了教导的权威。父母必须先学习像基督爱基督，活出一个敬虔神的榜样。当我们在家庭中展现出基督的温柔、耐心与爱心时，我们不是在用地位压制孩子，而是在用生命感化孩子。一个不惹孩子气的父母，是一个懂得节制情绪、愿意舍己的父母。当孩子在我们身上看见基督的爱，他们的生命就会被吸引，进而也产生想要爱基督的心。而当父母建立了爱基督的榜样，儿女的回应就会进入一个美好的次序。正如经文所说，要凡事听从父母，因为这是主所喜悦的。当小孩子因着父母的带领而爱基督的时候，他也会体贴神的心意。在这个时候，他对父母的敬重就不是出于恐惧或压力，而是自然而然从心里发出的。因为他爱基督，所以他愿意敬重神所设立的权柄。因为他们看见父母也是听从主的人，所以他能甘心乐意地听从父母。所以亲子关系的核心不在于管教的技巧，而是在于我们全家是否都对准了基督。父母是产业的管家，我们要先向天父负责，照着他的心意来引导孩子。当我们父母先对准基督，孩子自然就会追随我们的脚步，看向基督。
在这种良性互动的传承中，我们不只养育了孩子，更是在地上建立了一个彰显天父荣耀的家。第五，仆人与主人的关系，职场即是侍奉。哥罗西书3章22节到25节，这段主要聚焦在仆人对待主人的态度。至于主人应该如何回应，我们明天再由嘉硕长老来为我们分享。我们今天在社会上工作赚钱养家糊口，这段关系正是我们最真实的生活现场。但圣经告诉我们，这不是只是为了生存，这更是我们与上帝关系的延伸。经文提到，你们做仆人的，要凡事听从你们肉身的主人。这对普通人来说并不容易，特别是遇到不完美的主管时。但关键的是在于我们的动机。我们工作不是为了博取人的称赞，我们的工作真正的动力是来自我们对天父上帝的敬畏。当我们知道自己首先是顺服基督的时候，我们就有能力去顺服地上的权柄，因为我们知道我们的服事最终的对象不是那位肉身的主管，而是那位爱我们的主基督。圣经说，无论做什么都要从心里做，像是给主做的，不是给人做的。这改变了我们对工作的看法。当你把所做的工作都看作是为主而做的，你的工作品质就会从应付了事转化成献祭。一个先顺服基督的人，在职场上必然是一个诚实忠心的人。最后，保罗给了所有在职场中努力的人一个极大的安慰。圣经说，因为你们知道，从主那里必得着基业为赏赐。这告诉我们说，在世上的工作，我们可能会遇到不公平、不被赏识或者是委屈的时候，但请记住，如果你是为了主而工作，你的工价就不仅仅是那份薪水。主应许说，要将那永恒的基业赏赐给那些在小事上忠心的好管家。让我们彼此勉励，我们所侍奉的乃是主基督。带着这份顺服基督的心，回到我们的职场，活出一个让人敬佩、荣耀神的生命。盼望今天的分享可以成我们彼此的帮助。我们一起来祷告。主耶稣，我们感谢你，今天透过歌罗西书的经文，你再次对我们的心说话。谢谢你让我们看见，无论是夫妻、亲子，或者是在职场，我们的生命一切的立足点都在于你。主啊，求主你赐给我们顺服与舍己的心，让我们在家庭中活出爱的次序，在亲子关系中成为生命传承的榜样，在职场上能够做你忠心的好管家。求你亲自介入我们的软弱，当我们面对不完美的人的时候，让我们调转眼目，注目看耶稣，叫我们无论做什么都从心里做，像是给你做的一样。愿我们的一生都成为馨香的祭，活出荣耀你的生命。谢谢主，听我们的祷告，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求，阿们。今天就分享到这里，愿上帝祝福大家。愿我一生跟随，为你多结果子，如同葡萄枝子紧紧相连，将你话存在心，我就喜乐满溢，你所求什么都会得成全。愿我一生跟随，为你多结果子，如同葡萄枝子紧紧相连，将你话存在心，我就喜乐满溢，你所求什么都会得成全。一切的
是实力，一切的福分都在基督里，一切的应许在你都是实力，一切的福分都在基督里，一切的应许在你都是实力，一切的福分都在基督里，一切的应许在你都是实力。